移民署新北专勤队昨天下午到五股区某间回收厂要查缉投役的外籍移工，没有想到叶姓雇主情绪失控，疑似为了掩护移工离开，竟然开怪手砸烂了移民署的公务车，更是拿刀要攻击移民署人员。整个过程造成了专勤队一共是有两个人受伤，警方获报赶抵现场逮捕了这一名叶姓雇主，全案将会依法就办。在镜头底下，怪手竟然毫不犹豫往移民署的公务车猛砸，让专勤队的人都傻了眼。眼看公务车变成废铁，专勤队人员赶紧呼叫同事支援，不过怪手却越砸越大力，没有要停手的意思。小伙伴，你要你再来干嘛？你要做什么？杀人罪，我跟你讲，你控制一下哦。你有售票吗？我不要收索票，我来这边查查是依法。新北市移民署专勤队24日到五股查缉投役外籍移工，没有想到叶姓雇主情绪失控，疑似为了掩护移工离开，又开另外一台怪手前进。叶姓雇主甚至拿刀企图攻击，场面惊险。警方获报赶抵现场，依照现行犯将他逮捕。两名专勤队人员也在过程中受伤，所幸经过就医包扎，没有大碍。对于任何挑战公权力及攻击执法人员之行为，必定依法就办，绝不宽待。全案于侦讯后，依毁损、妨碍公务、伤害、妨碍自由等罪嫌，移送新北地检署侦办。查缉工作充满风险，这一趟任务不但没有找到投役的外籍移工，甚至遭到性命的威胁。移民署除了将对叶姓雇主提告，也强调将持续严正执法。警方则查扣挖土机等相关证物，全案将依法就办。记者陈冠勋、朱凤珠、吴其昌综合报道。